说，在校园里和同学们一起快乐的学习、快乐的练舞、快乐的成长，就是最好的童年礼物。根据这个学生的一些身体状况、年龄层，我们进行了这个武术的这个动作的编排。每个班每周还有一节武术课程，包括还有咱们每周有2节的武术社团。通过我们大力开展阳光体育活动，目前来看我们的孩子们他们的身体素质有明显的提升，孩子们在学习上的这个劲头也更足了，他们的精神面貌也更积极阳光了。